尿液外溢多数子宫脱垂患者当其大笑、剧烈咳嗽、体式用力时，腹腔压力突然增加，引起尿失禁而尿液外溢、月经改变以及白带多。由于盆腔脏器脱垂，导致血循环障碍，局部淤血，影响正常月经，可使月经过多。此外，由于血循环障碍脱出脏器并发溃疡、感染，致使白带增多，并伴有血性分泌物。阴道脱出肿物有球形物自阴道内脱出，于行走、体力劳动时更加明显。卧床休息后自行排纳，脱垂严重者终日吊在外面，不能自行排纳。由于行走活动与衣物摩擦而感不适，久经摩擦而发生溃疡、感染，分泌物增多，甚至出血。日久局部组织增厚角化，压底部酸痛有益底部卫生，劳动后更加明显，卧床休息后可缓解。此外，当患者感下腹、阴道会阴部下坠，也以劳累后加重。尿道膨处由于分娩的损伤，可使阴道壁变弱下垂，可使尿道下的阴道旁筋膜向阴道内突出，连同尿道向阴道口膨出，这叫尿道膨出。患者有的没有什么异常的感觉，有些却感觉阴道内有什么东西拖出来，严重一些的会感到阴道疼痛，甚至性交困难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